到一米六啊，哎，好遥远呐、啊，感觉这辈子都不能到一米六了，还差一点就一米六了 ，fighting！ 高一点，再高一点，再一米六，不够，再高一点。好想成为一米六五的小公爵，听说这是和一米八五男生谈恋爱的最佳身高。听说彭于晏、杨洋老公们都是一米八五呢。咦，好像女明星都是一米六八哦，一米六八好像穿衣服比较有气质，那我也长到一米六八好了。啊，太高了，神啊，保佑我不要再长高了。哎呀！玩点真啊！下辈子能让我安静的当一个一米五五的美少女吗？